和天团 BigBang 的 G Dragon 和少女时代的泰妍，分别和自己的绯闻对象水原希子以及师弟男友博贤分手后，恢复单身的两人却被爆出蜜恋 ING， 不过这段恋情却都被两方否认了。证据会说话，两人在个人网站的 po 文被网友拿出来比对，发现两人除了文章内容雷同之外，贴文的时间也都极为相近。其中一则 G Dragon 和泰妍都选用蕾哈娜的歌曲当作背景音乐，并在影片上写下 work 字样。还有一则是两人都PO出绿眼黑白照，佩戴的戒指也疑似是情侣对戒，让 G Dragon 和泰妍的恋情再次引起粉丝的关注。